寰宇大头条要持续来带您关心八仙乐园的尘爆意外，已经进入第四天了，伤患的情势严重，不过却迟迟不见行政院指引第二与北京使用，引发乡民的论战，说中央对大陆的地震灾害都能够用第二与北京捐助，但是对自家人居然不行。八仙乐园尘爆意外进入第四天，却迟迟不见行政院启动第二与北京支援，引发乡民论战。乡民气愤，云南汶川大地震都愿意启动第二预备金捐给对岸，为何对自家人这么小气？在野立委也看不下去，批政府没有作为。马政府这样子的把责任推给地方政府，完全是推卸责任，真的太冷血了。民进党立委柯建铭也在脸书po文，这么重大事故，75亿第二预备金，行政院就该启动支援。在野立委炮口一致，行政院发言也从原本交给卫福部及新北市政府处理，一个下午急转弯，紧急召开记者会改口。我们医疗人员的这个调度啊，或是加班等等啊，有这个经费不足之处呢，行政院的第二预备金是预备好的啊，随时可以支用。强调随时可以支用，至于金额多少则依情况而定。面对国内重大灾害，行政院危机处理反应不够明确，拖了四天引来骂名外，也自打了嘴巴。欢迎新闻老友范台用的台北采访报道。